我是第一次2017年的时候，从我的中学参加了一快乐中国行活动，我就觉得中国非常漂亮的国家，非常发达的国家，然后就爱上了中国，然后就决定毕业学校以后进中国的大学去中国留学。现在在乌兹别克斯坦，越来越多的人学习汉语。学习汉语的目的就是找到一份好的工作，比如说可以当外交官，或者是翻译、导游都可以，甚至是还可以当老师。我希望将来中国和乌兹别克斯坦的教育关系更加加强。我是2019年是在我们国家的孔子学院就开始学中文，在那边慢慢开始了解中国和中华文化，然后在这边也有很多机会。我希望就是大学毕业以后留在广州，就是在这边发展，也有一个小小的理想，就是在这边开自己的公司。现在我们国家和中国合作是越来越多，比如我们在中国可以买到一些服装呀、技术之类的。然后中国人就是从我们的国家可以买到那个棉花、水果，希望就是我们国家跟中国也就是合作越来越多，也越来越发展。